为什么让美妆博主仿妆的视频那么多粉丝艾特我？艾特出你最喜欢的美妆大佬来仿画吧。我是美食博主啊。主题是在一张脸上画出2种风格，上图。还有那么多人给我出主意，说用行话画出来。我突然觉得仿妆也没有那么难了。可是你们想看，我就试试吧。画的天都快黑了，你们看这样还可以吗？我觉得这么热心的粉丝肯定不止我一个人有，快去艾特你们喜欢的博主来画吧。